大家好，我是谢雷。今天是我和镜子正式拜外婆10周年了。然后镜子家里是非常感谢外婆的，因为镜子完全是半路出家，但是现在已经是平潭世家了。所以今天镜子的妈妈要请外婆好好的吃一顿。老爸，真的到那28年，塔布传出来尝尝味道啊！我没看过，哎呦，真是像只手呢，是吧？漂亮的。谢谢那这些年手对镜子的关照啊！我不要客气，我应该做的。哎，搭生意是真的嗨，门口头收满的人侪是排队。还搭还有昆曲表演，热闹场满队的。营区等于来个前头就定好位置，大厅里向全部收满。最末2日是昆曲演出，礼拜1到礼拜5是平台。丈母娘喊我来点菜，琳琅满目，我也不知哪点完。那个2个汤匙读得了碎碎巴，湖鲜、江鲜、海鲜，样样侪有，还是让丈母娘来点吧。外婆，开吃吧。小姐，这湖南是省最的特色，大概1袋3了。现在这个这条路也蛮好，业绩也好。小姐，能不能的啊？能不得来？嘿，你带回去都把你给上了。这边是有名气的。那小李去的。老板，你想要哪个呢？想要我不？想要先生。哦，不要客气，但是我都是靠努力得到了一个成功。您好，您是唱评弹的倪老师吗？我们今天好多食客都是你的粉丝啊，还希望你能上台唱2首。哎呦，嘿，我唱可以的，我欢喜唱的了。就是一到你的琵琶一支。哦，我们这边平时也有评弹的，你可以用我们的。哦，那么好，我上去唱个几句哈，你帮我带琵琶吧。那个。好，尊敬的各位贵宾，大家晚上好。今天很荣幸，我们在这里请到了我们苏州非常有名的评弹大师，然后今年也是84岁了啊。一粒香，与那莺相知。是的红娘啊，能受累吧？一日莫后不相识，进门今有法。花季为